呀，这屋怎么搞得这么乱啊？那你帮我收拾一下。凭什么呀？我又不是你佣人。那你就别嫌我这乱。这口袋里藏了什么宝贝啊？我不打了，我不打了。找我什么事儿啊？偷翻我东西了吧？没有，是你东西本来就掉地上了，然后我给你捡起来而已。看，这叫打嗝花，它的种子能让人不停地打嗝，如果不及时治疗，种子就会在人体生根发芽，一辈子都会打嗝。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翻你东西了。哎呀，哎呦，肩酸，啊肩好酸呐！啊！哎呦，我这腿怎么样？你说，